杨丞琳与李荣浩结婚满四年，越来越大方放闪，而两人从公开交往到结婚，每年彼此生日都会在午夜一到第一时间发文祝福对方。日前李荣浩迎来38岁生日，杨丞琳依旧往年惯例在整点放闪发文祝李荣浩生日快乐，还附上一张李荣浩咬着橘子和狗狗正在玩耍的可爱模样，画面甜蜜又温馨。许多粉丝也纷纷在留言区送上祝福，是超暖心超准时的零点祝福，两人真的好美好，连续9年好暖心，称号永远甜甜蜜蜜啊。Bye.